当好一天，走到三门水库湖水平静，披顶烟味，强有幽微疏散，挖出湖光山色的美景。上次被高野拍好的，可以来当点签。1946年完工的三门水库，主要提供太平洋地区的农业灌溉用水，还个係北台灣的重要觀光景點之一。不過，第一安江的景象後背，稍有一段艱辛的移民故事。OK 了哈，那偏出去了哈。老家大概从家下去了，看看这个位置。大家睇見碰過的慈生房，不但出咗落實，不過將家鄉的想法一切都有。古數2001年，佢轉到三門水庫，經營有天生的。應該按講啦，落葉歸根啦。香港用蠻上吼，就是香港人啊，根本的根啊，當中這樣，條帶過人啊，都經常嘅條白帶來情形的懷念嘅時間。那邊都有茶錢，啊，如個咩都甜，你當不了邊出來，你出來。啊，你要是暫時哈，從個三門水庫做了抽沙。你工程未完成呢。第四上嚟學，碰過當面試技術的三門水庫船的建設和景觀變化，甚至船的下半葉水底世界都詳細講的。除了細船的帶下出去的路網，特別的路網是4合院，有2層哈。做攝影嘅都上種擺落後背去了，現在後背看到個山坡地，出面特別茶人，那特別屋下是做茶工廠。原來碰過嘅路網就喺三門水庫底下，三門水庫完工落成開始斷水幾年，碰過只有9歲，就睇水係佢印象最深嘅。記得民國52年嘅啊，都好格魯里颱風台來，三門水庫嘅水凍起來，佢就黏起來。人做攝影嘅啊，就實在借哦，冇借做唔得隨便黏起來啊。三門水庫斷冷水以前，太海係水頭，其實係當作天然地形變化好基鐵、山鐵和莊頭。根據統計，三門水庫都有1024公頃的鋼鐵和木嘅岩鐵，像碰過一樣嘅住戶，大概有2873人，其中漢人有288戶，原住民有128戶。只有到早水嘅時節，才嘗試看得到莊頭嘅位置。那這個地方，你像這一個區塊一個區塊輪廓都還在，這以前是梯田，所以我們在走的時候，你會發現說，有些以前的房子的基座都還在。當時嘅三門水庫建設委員會，政府當地嘅地土木嘅過後，就決定分作5批來移民。第一批29戶安置喺觀音鄉草立村，第二批48戶安置喺觀音鄉樹林內，第三批40戶安置喺太潭。第四批79戶安置喺太原鄉準古頭老家東巷府區內，前面一批實全係原住民，總共82戶，先安置喺太海中長高後，過改曬到太潭。67歲到今天係第一批移民，42年前從三門水庫進退的新港片。被迫搬到觀音鄉的樹林移民新村，來到這以前，佢根本唔知樹林村點來，甚至連海都冇看過。政府是講要搬去海口啊，伊講觀音遮海口啊，啊什麼所在伊無甲咱講。結果要徵收土地嘛，進前伊就有通知啊，講恁佇挖到位啊，抄入落來這海邊。我呢咩唔掂，唔是出嚟多啲位啊，開山我話都唔是講到，อันนี้條位山都現喺只香港啊，政府講哎呀，อันนี้就同你講。唔但將被迫到搬到一個上數嘅位所，來到一片看到嘅也係幾片嘅房鐵，連基本嘅大風大雨嘅屋嘅，雖然政府強制規定建築嘅樣嘅，同時補出部分嘅經費。大部分的居民實行嘅貸款是解起，差唔多140平安樣，1000多都安樣，140千安樣。佢要規定講啊，抌藥啊，屋嘅咯。係啊，規定要安樣啊，咁我冇半間風吹地去啊，
三文水龟就台湾嘅咱真就是便宜啊，从来无落了尾无咩安尼一家戏呢，唔免三文水龟戏本安尼。三文水龟其实甲广告说，咱该行政真是讲其戏片本安尼，确实唔免安尼一家落多人戏啊。因为按药，虽然沙溪出现了特殊的总头现象，啲观业工业气度，看到几排嘅老顺合建开建筑无同样嘅风烛、乌鸦、同样嘅火花。建筑系虽然沙溪嘅重要特色，故作当地嘅沙溪发展协会，按多年来一开始进行嘅条外来者人文故事调查。然而，沙溪发展协会工作人员做来拜访80岁建业3位老阿婆，听佢嘅故事。我嘛客家人啊，我外家啦。你也外家是？娘家客家人。客家人啊哈，你小小的时候就来人家。見老阿婆一係從新聞水庫引體的微縮搬出來新移民，對於本地大微縮為留下來記錄，只長存一張爛體的北極骨小有拍的畢業相片。較早囡仔翕較細，阮留啊方較大。一間74個呢，74個孩子呢，學生呢。實體嘅記錄唔多。不過，一講到張辦到樹林移民新村時，艱辛的開墾過程，還將張發生恐懼。囡仔安尼大吼，即馬若喺山，迄邊啊有草啊，較緊着去啊下一個，無腳底作燒，行袂出去。就即馬若下一2秒鐘啊吼，就愛就佫走啊，腳底啊死啦。蜜蜂兒來講腳底啊死，就半走。這個樣式安置政策。除了提供特府147平的建體以外，特府還較接人口無農業來分配耕地。不過一條題目，實但是係保安林暫停過後的開闢地。你富就概念咯，要咩8分地啦，都5挨咩8分，上6塊數就加2分，都10塊上去哦，10塊就加2，哎呀。韓國青島是夾4天啊，青島本夾4天呢，23咩按數計條啲。我拄則來2蕊目睭，這啊，一刷個背吼，目睭個流，將要青眉去，你知啊？真的哦，迄東方人來安尼刷。鋼鐵但是係啥嘅？老幾樣是政府先頭嘅美好嘅計劃，完全無用藥。不過地鐵上年代，新移民有苦講唔出。창조대挨下意。示範啲要開幾下分上一邊，要4片分開，係佢無講貼袋哦，等於隻龍行來貼啊，佢包貼牌用布袋裝啊，用龍行裝啊貼櫃袋，佢行政者我嚟看啊，行政者就我嚟看啊，我嚟落錢啊，嗰啲無講咩，那個露天嗰嚟加嚟貼入乾房正半塊。係啊，講清楚啊，講到也唔會我事啦，終於我事啦，個水安泰啊，將本太搞乾啦。問題來都會。係啊，做以前沒有什麼抗議，要跟找誰抗議？以前的生活都是這樣嘛。因為按樣，移民新村的人做田閒事，都行岸都各貼打人工，甚至有人開始學識啲海盜逃生法。像啲萬東就是像即句啊啦，伫我掛起來吼，伊就去做展覽，去台北呢，去做展覽賺現金啦，賺互阮生活這囡仔。挨到多了邊挨咩去幫難嘅落個海洞行去幫難挨咩要啊，挨咩去辦過啊？嗰兩時還就冇做，韓國做了蠻仔啦，個路個我馬上冇個苗啊。兩一天都南風落咗路啊！啲啊充滿無確定感嘅牽涉嘅高長度，為佢哋心理安慰也自由宗教信仰。雖然提起嘅新移民，一將三文水庫嘅信仰中心復興局第一片起歌。他就是5莊嚴咯，5莊嚴拜，
两张分开呀，分开哈，变做三度面还有复原强啊，哦，cái动原强，那个那功夫嘅复原强，係啦，改變分咗3間。睇一片地方有幾多裝條都擺呢？兩位也做是移民的呢，有啲在三度有8年咯，有搬到兩位啦，人數有分啦，係啊，唔過分散啊。就算生活困苦，唔過啲開創生活嘅保庇下，一群新移民本來應該就做得安逸，用自家松樹打天下。唔過苦難三唔識停過。20年後啊，吼，啊，到迄稻草啦，啊，田螺草啦，拢到咧田底吼，有淡薄仔较会调水，啊，拄愈流啊有好挂，若靠发电厂来啊，发电厂搁较厉害，若豆嘛死，稻啊拢死，伊迄乌烟哦，伊迄嘛什么雾安尼来哦，安吹落来，规片阮拢无食。林口火力发电厂的二氧化硫危害，又把树林村这个沿岸，等于说整个观音乡沿海岸线这个防风林又枯死的更多，那造成农业生产入不敷出。除咗空氣嘅污染，甚至連當小嘅地下水都受到工業污染。啊，后来不知道一段子不知道怎么样，地下水不能喝，都是黑黑，可能有人来烧那个什么那个电缆线这样，后来水都是黑的。大量嘅工業污染，本辛辛苦苦開墾嘅土地過一擺荒鐵，故屬居民開始澄清，希望政府再過一擺來整數。居民雖然等到嘅，唔過一擺政府沙漠國分批地圖本家掉，農田被整數嘅，沙漠整數獲嘅，工業區就像上上樣嘅，未等一個移民新村。觀音工業區爆變之後，這些徵收的土地裡面又有一大部分的那個石門水庫的移民又被迫搬家，所以現在殘存下來的這些移民新村的這些居住戶，他是因為要搬也搬不走，因為他沒有被全部徵收到，他留在這邊又要承受工業區的污染。兩位都有愛想法嚟，有真少田窿種有些有啊海邊的有種樹的有真少一擺，你買田買地包落去有個真少一擺，經割啊都冇辦啲田，冇土地冇買，村裏間人。要合作要處理工業廢水，從工業區度波管嘅流下來，當夢嘅煙味，起得一簇簇發天用嘅大型風插，因為經濟環境污染，新移民陸續搬走嘅，就唔睇咧，搶走的繼續點嘅無奈何嘅過生活，一段移民被告，幸福唔察本人傳錯，就既然本人填表睇咧。